许光汉呢日出席公益活动，呼吁大家关注患上唐氏综合症嘅小朋友。光汉有爱心嘅事唔止一单，早前佢就被影到喺街度帮助一位问路嘅妇人，被真系名副其实嘅暖男。而月尾就踏入三字头嘅光汉，呢日亦都分享自己嘅生日愿望，仲被问到感情观添啊！各位自称系许太太嘅女粉丝，要竖起耳仔听清楚啦！其实我觉得我三十岁的愿望基本上蛮多，就是我觉得我很幸运，我已经得到超很多是真的我想象不到的事情了，所以已经还蛮知足的了。对，所以也不会说只希望接下来好好的再专心演好每一部作品吧。对啊，然后希望可以，也可以希望借由一些作品带给大家一些感动这样子。那之后定下来会是一个考虑的点吗？三十之后？我觉得定下来不应该是说要受到年纪的影响，我觉得应该是你遇到一个好的人，遇到一个对的人，那我就会定下来。说不定明年，说不定十年之后，真的难讲。身边有意义？现在没有啊。对。有追求者的压力？也没有了。对啊，还是以工作为主吧。对啊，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你也强求不来，你要特别去找也很奇怪，所以我觉得就是看缘分吧。光汉凭剧集走红之后，粉丝多到遍布日本同韩国。不过出道七年的他都经历过辛酸时期，试过要在咖啡店打工维持生计，家下吐气扬眉，最开心相信是他的家人啦。家人有没有就是给你一些鼓励之类的？而且又三十。其实妈妈其实也有跟我说一些话，就是说，也算以我为荣这样。那我觉得其实蛮感动的吧。但我，就因为我妈也是平常也不爱说这种话的，所以我才会觉得额外感动吧。那只希望就是，可以好好让家里。不用担心什么事情这样子。讲起未来工作，光汉话会有个惊喜俾大家。在场记者追问系咪年底前会出道做歌手，光汉就笑笑口话叫大家期待一下。